我这个车的情况就是，大概在首保之后没多久，就出现了基本上是在60-70码以上，踩刹车减速都会产生尖锐的那个金属摩擦的疑似金属摩擦的声音。崔师傅住在宁波江北区。2024年，他到慈溪宝恒东岳 4S 店买了一辆宝马 X1，说是价格便宜，花了20万不到。几个月后，他发现刹车时总会出现异响，现场也带记者体验了一番。好像是右后轮的声音。对，第一次放的也是右后轮，但现在他们推翻了右后轮。崔师傅说，去年11月车在 4S 店修过右后轮，但还是能听到异响。后来把4个轮子全部修了一遍，也没解决问题。他们给了我一个方案，那就是在没办法完全精准确定的情况下，他们建议引导我扩大这个故障现象，向厂方进行一个保修索赔。但是这个扩大之后的故障现象，索赔之后的风险需要转嫁到我车主身上。我的诉求就是：一，存在的现象需要帮我按照正常的方式解决，我不会通过一些不诚信的行为去进行一个问题的处理。第二个，我在这家店剩下所有的权益，我希望是通过折现的方式进行一个返还。4S 店负责售后的殷经理表示，崔师傅这辆车首次进店维修时开了16000多公里，技师听到了刹车异响，但无法确定从哪儿发出的。本身刹车盘和片是一个相互作用才会产生制动力、摩擦力嘛，对吧？才会制动。那么刹车片本身一个小的片，它是有一个倒角的，就像我们一张纸是有边缘的，刚好我们边缘的地带跟刹车盘在磨损的过程当中呢，就产生了这个磨损的声音。因为盘在使用的过程当中，包括片，它一定是会磨损的，损耗掉了嘛。店内的判断可能是一个正常的一个现象，对吧？那么客户又一直在反馈这个问题，基于这个服务也好，那么我们师傅判断就给他做了一个打磨这个刹车片倒角的一个工作。关于崔师傅反映的门店建议他扩大故障现象向厂家索赔的事，殷经理这么回应：依照我们目前的这个经营状况，就没有必要说为了一副刹车片做假数据。再者，我们也没有办法做假数据。我是能把它异响扩大吗？还是说能把它这个刹车片做到什么程度去保？对吧？因为这是一个硬性条件，刹车片和刹车盘店端是绝对不允许的。崔师傅说，刹车盘还在保修期内，他希望免费更换，刹车片已经过保，可以自费。殷经理表示，刹车片可以优惠，至于刹车盘能不能免费更换，还需要向公司进一步争取。1818黄金眼记者宁波报道。